带3岁小娃认识100种植物的第一天。你看，看到那个紫色的花了吗？看到了。漂亮吗？我拍一张啊。哦，好漂亮，好漂亮。我来拍一张。像不像？帮你开一下，怎么开我？这样是吧？可以了吗，宝贝？可以。好，拍一下。它是唇形科的。都拍了。对，你看它的这个花像不像一个小嘴唇？像。像不像？而且唇形科的它都会有味道。我们现在宝盖草借一片叶子来闻一下，好不好？可以。那你跟宝盖草说一下，能不能借我一片叶子呀？宝盖草能不能借我一叶子？好，我们来借这一片，好不好？来闻一下。这不是宝盖草，这是宝盖草的叶子。你看它的叶子是对生的啊，紫色的。这是它的花啊。你先闻一下叶子上有没有味道？有没有？有。啊，妈妈看到了你最喜欢的东西。你最喜欢的什么虫？在这里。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它好像在睡觉，你轻一点，轻一点，不要打扰它。跟瓢虫打个招呼吧。瓢虫，我看到它在动。好可爱啊！抓住。很喜欢吗？你跟瓢虫打个招呼，不要捏得太重了啊。跟瓢虫打个招呼。他手上拿着啥？他手上拿着啥？他哪里有拿东西？他有没有在你手上动啊？有啊。他很乖。他很乖啊。他很乖，在我手上动。真的吗？可以。OK， 你放到我手上，让它爬一下。不可以。为什么？我要看一下它有几个点。看一下它有几个点。看一下吗？不知道什么点。啊？什么不知道什么点？有几个点点？看一下嘛。看它是几星瓢虫。问一下那个，问一下谁？问一下谁？问一下谁？哎，有了瓢虫之后，所有的植物都是拿来款待瓢虫的了。荠菜的果子，野豌豆的叶子，他想把整个世界都给瓢虫，可是意外还是发生了。哎，给瓢虫拍张照片吧，好了吗？可以了。2、3，好嘞！啊，朋友，你是？快拍！掉了，在这里，掉到花丛里。没有，你怎么了？是瓢虫掉了是吗？你有点难过是吗？是吗？是。我们再去找一只好不好？好。走。不要难过了。是那个田埂吗？不是，在另外一个地方，妈妈带你去好吗？那哪个地方？我们要坐车去找那只瓢虫，好不好？还不止一只呢，还有好多只呢。你怎么了？去哪了瓢虫？瓢虫去哪了？哎呦，它可能掉到其他地方去了。在这。哎呀妈，没找到。在这里。开心了吗？开心。你刚才是有点难过是吗？走吧。刚才是找不到瓢虫，后来看到瓢虫跑在了田埂上。开心了吗？开心。走吧，我们换一个田埂吧。那田埂有更多的小植物，你可以跟它们交朋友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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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为什么找不到？我看到了，在竹子上。在竹子上被你看到了。为什么你看不到？因为我可能没有你那么喜欢它吧。你可能小时候看电视近视了吧？确实，妈妈确实是近视了。好吧。但是我觉得你应该是比较喜欢它，你眼里都是它，就是喜欢一个东西，你想看到它的时候就更容易，是不是？你觉得呢？你小时候看电视近视了吧？好，我近视了。走吧，我们换一个地方继续。我们可能很难体会这一只小小瓢虫在他心中的分量。他想把它带回家，想用他认为最好的方式对待它，那是妈妈爱他的方式，他觉得一定会让瓢虫开心的方式。
虽然我一直引导他，也许瓢虫并不想和你回家，他最想待在森林里，你愿意让他回到森林吗？他做不到，也不愿意相信。也许爱的雏形就是占有吧，我们无法去矫正，只有那个爱过的人才会慢慢的一点点去理解爱，调整爱。很欣慰你在自然里找到了所爱，还有了因失去而来的悲伤和失而复得的喜悦。要知道，那些因爱而产生的一切都弥足珍贵，都是你丰茂和强韧人生大树的必经之路，这可比认识几种植物价值大多了。好了，继续出发，冲吧！向前冲，预备，加踩油门。哦，踩油门。